你要是叫一声就跟我回家。哎，可以。哇，发现一只小不点，别跑。你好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啊？可以给你拍2张吗？可以是吧？好，来看一头。哎，可以。来，跑过来。哎，摔跤了，好尴尬呀！假装若无其事的走开了。咱们上来拍。哎，可以，过来，非常好。哎，你干嘛？想偷袭我啊？哎，可以，看我。你要是叫一声就跟我回家。没听到，可以再叫一声吗？哎，可以，来，给你拍张证件照。哎呦，都拍困了，都打盹了。走，找回家慢慢拍。